果然没有意外就出意外了，连剧本都不敢这么编。我14号的时候 po 说我们要出发欧亚中自驾，对不对？隔天呢，我就收到这个政府传来的，要我们确认我们没有中国身份证、台湾居民定居证，还有中华人民国护照。在这边顺便科普一下，所谓的定居证跟居住证是不一样的东西哦。定居证是长久定居，居住证的话是暂时的，就是譬如说你在这边工作啊，或者是做生意啊，所以你暂时居住在这个地址，它不是中国身份证。以下省略3分钟的闷闷。总之，政府应该成为人民对外的助力，而不是主力。大国博弈，不欺小民，方是王道啊！好啦，回到正题。这几天呢都在赶路，从厦门赶到西安，我现在还没到，还有200公里，我已经开了1500公里了。然后车上呢还载了一大堆芋头，下西安的高速看能不能顺利通过绿通。我们本来的计划是要穿过哈萨克，然后到俄罗斯，然后再到欧洲嘛，这个是最短的路径。但是因为现在哈萨克那边，我们查询台湾的护照似乎是没有办法从陆路进去，你可以申请电子签，但是只能就是坐飞机进去，然后在机场落地这样。那走陆路的口岸自驾进去，目前呢网络上是没有先例，所以呢我们就要自己去信哈萨克的大使馆。如果大使馆那边来信，我们必须要去大使馆面试，申请旅游贴纸签的话，那就是面试。俄罗斯的话，它也是有电子签。如果你要走陆路，也就是自驾进去的话，它只有限定特别几个，因为你知道俄罗斯很大，它只有限定特别的几个关口是可以用陆路进去的。总之呢 ，email 寄出去了，然后我们车子先开到西安等消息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再修整一下，把车子也送去保养检查一下。这一路的心情就像这场暴雨，但无论如何，总会有雨过天晴的一天。走吧，带你来看庐山真面目。这里就是苏轼笔下的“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”。山真面目的洗手间。好啦，不逗你了。这里还有麦当劳呢，算是很不错的休息站了。由南往北，每个省份的休息站都不尽相同。江西算是旅游大省，站点都建设得挺好，而且有主题性。看得出来安陆主打什么吗？没错，就是诗仙李白。他在这里度过了10年韬光养晦的时光，在这成家立业，达到创作的高峰期。休息站内不只有太白园、旅馆、儿童区，还有房车营地呢。在中国的自驾旅行，休息站可以算是旅人的救星。只要认明司机之家，通常就会有热水淋浴的服务，有的还会有免费的洗衣机、微波炉呢，让你在旅行的路上也不担心个人卫生问题。我的经验呢，越往北配套就越没有那么齐全。司机之家不是每站都有，就连洗澡都要扫码控时，加水就更不用说了。你有没有推荐的保障休息区呢？分享一下吧。